这是一个诸多位面交汇的世界，万族林立，群雄荟萃。北灵境沐浴少主沐尘参加五大院的选拔，最终脱颖而出。沐尘胜进入五大院的种子名额。沐尘，我们五大院你要选哪家呢？我选北苍灵院。战胜灵王之后却引来了不小的麻烦。沐尘，你身上的灵王灵光我是要定了。可妖，别看你是天榜第三，我却并不想让你那么容易如愿。大幕缓缓升起，诸多门派悉数登场，各色人等纷至沓来。这无尽世界又将上演怎样令人向往的传奇呢？且看主宰之路究竟谁主沉浮，大主宰为您揭晓答案。大千世界万道争锋，大主宰非我莫属。由懒人听书原创录制。林奎空洞的眼中光华在闪现着，他猛地出手，掌心之间竟然有着万千的光霞爆射出来，就像捆龙之绳一般直接出现在神阁诸多人马上空，而后席卷下来。恐怖的威压竟瞬间凝固了空间，将神阁的诸多人马全部封锁在了虚空当中。面对着灵魁出手，神阁四位阁主面色骇然，体内灵力毫无保留地爆发出来，但是依旧无法撼动那垂落下的道道霞光。他们与帝至尊之间差距太大太大了。远处已经被曼荼罗带走的大罗天域众人见到这一幕，也是不由得暗暗啧舌，这灵魁竟然恐怖到这种程度，仅仅只是随手一掌就把那神阁如此豪华的阵容逼入死地。就在众人以为神阁诸多人马就要倒霉的时候，突然间下方海洋猛然呼啸而起，溅起了万丈的海浪，一道红光自其中呼啸而出，化为光照，将神阁人马笼罩在了其中。那道道霞光狠狠冲击在光照上，顿时有惊雷声响彻，涟漪浮现，但是却并未将光照击碎，而后那光照就携带着神阁人马迅速遁走，一闪之下就出现在数万丈之外。在生死之间走了一遭，就连神阁四阁主都有些腿软，背心都是冷汗。在他们的前方空间泛起涟漪，一道人影踏空而出，他负手而立，气势滔天，连天地都为其所震慑。而这般人影自然就是神阁之主。多谢阁主相救。神阁诸多人马见到这道伟岸的身影，顿时恭敬弯身。可惜啊，大罗天域诸王见到这一幕顿时惋惜的摇头，这神阁之主终归还是在关键的时刻出手了。曼陀罗金色的眸子微微的一眯，他望着现身的神阁之主，此时的后者倒是和之前一般无二，而且他周身的灵力波动也极为平静，先前和灵魁所应撼造成的伤势似乎已经全部恢复。这个家伙，不过出于某种直觉，曼陀罗的眉间却是轻轻地皱了一下，隐约地感觉到有些不太对劲儿，但是却无法细查，
也只能摇了摇头，把心神拉回如今最为重要的事情上头。他那金色的眸子看向牧尘等人，灵神液如何？被谁夺到了？说到灵神液，即便是以曼陀罗的定力，眼中都泛起阵阵涟漪，显然是无法。三皇对视一眼，旋即都是一笑，然后把目光投向了牧尘。牧尘手掌一翻，那古老的陶罐出现在他的掌心，就见陶罐当中有金光绽放出来，顿时金霞笼罩天际，一道金色流光缓缓地从陶罐当中升起来。而到这个时候，三皇、九幽等人才彻底地看清楚牧尘凝练出的这道灵神液是什么样子。出乎他们意料的是，这所谓的灵神液竟然并非是所谓的液体的状态。金色的光芒内金光凝聚，竟形成一道巴掌大小的金色圆胎，那圆胎上头布满着极端古老的纹路，微微跳动间宛如活物。此物一出，九幽他们就清楚地感觉到周围的天地灵力仿佛瞬间变得粘稠起来，深吸一口气，竟连体内的灵力都变得迅猛起来。蕴含着如此恐怖灵力精华之物，恐怕就算是睡皇等人都不敢轻易地吸收炼化。此等奇物对于他们而言，胡乱吸收如同毒物啊。灵神液竟然是这个样子，九幽他们望着眼前的灵神液，忍不住惊叹出声，竟然是完美级的灵神液。当一颗宛如金色圆胎般的灵神液出现的时候，曼陀罗那金色的眼睛瞬间瞪大起来，一抹震惊浮现在他的脸颊，他失声说着。也不怪他如此震惊啊，在这些年北界大狩猎战当中，灵神液出现的次数显然不多，但是也不少。可是能够达到完美级别的灵神液却一只手都能数过来。他从未想过牧尘他们进入石岛竟然能够为他带出一颗完美级别的灵神液呀。水皇望着有些失神的曼陀罗，也是微微的一笑，这一次多亏了牧尘，若非他抢夺到最佳的凝练之物，而且还能独自挡住南阁主的话，恐怕我们呢也只能得到一颗普通的灵神液了。曼陀罗收回心神，他深深地看了一眼牧尘，我记下了。他并没有多说任何言语，仅仅只是一句简单的话，但是清楚他性格的牧尘却知道这句简单的一语代表着什么。而且从他的这句话中也能够听出来，曼陀罗并未将牧尘当作真正的下属。毕竟如果是修罗王他们做出相同的事情，他或许会给予大功，而对于牧尘他却并未许诺什么功劳。或许从最开始他和牧尘的交流就放置在同等的层面，虽然牧尘与他的实力还差了很远的距离。牧尘冲着曼陀罗笑了笑，也并未矫情地说什么，只是屈指一弹就把那颗金色圆胎般的灵神液送到了曼陀罗的面前。曼陀罗白皙的小手伸出来，轻轻地握住这颗灵神液。而当他握住的时候，他能够清晰地感觉到遥远处射来了一道道充满着嫉妒的目光。那些目光来自其他的帝至尊，
很显然，他们都感应到曼陀罗这颗灵神叶的可怕。而在大罗天域这边一片欢庆的时候，那神阁诸多人马却是噤若寒蝉，因为面前的神阁之主正手握着一颗犹如金丹般的东西，这是他们凝炼而出的灵神液，但是和曼陀罗那颗比起来，显然是差了一个档次。阁主，都是那个叫牧尘的小子坏我们大事。南阁主咬牙切齿地说着。牧尘吗？神阁之主双目微眯，然后淡淡的一笑。无妨，就算曼陀罗获得一颗完美级别的灵神液，也不见得就能完成突破。本座在这一步上本就领先于他，想要和本座比一比谁更先突破到上位帝之尊呢？神阁之主的嘴角掀起了一抹冰冷的笑容，他的眼中仿佛有着充满着野心的火焰在涌动着，他低声轻笑，喃喃着：从今往后，这北界本座便是真正的霸主了。话音落下的时候，他再不犹豫，直接把手中的金丹一口吞服而下，同时袖袍挥动，就见恐怖灵力席卷，化为光幕，将神阁众多强者尽数笼罩，而他呢，则是在光幕的保护下凌空盘坐着。在神阁之主一口将灵神液吞服而下的同时，另外的方向，其余那些获得了灵神液的势力之主也是眼神一阵变换，最后也是猛地吞下了灵神液。帮我护法！曼陀罗也是一声轻喝，不再犹豫，小嘴微张，就把那颗金色圆胎般的灵神液吞了进去，而后金光绽放出来，将他的身形淹没。牧尘等人立于他的后方，他们望着遥远处，那里的六个方向都有光华在涌动着，很显然其余六位帝之尊竟然也在此时选择借助灵神液来突破，而一旦突破成功，必将引得整个北界之动荡。所有人的心都在此时猛地提起来，因为这大狩猎战拼斗到现在，才是真正决定谁存谁亡的关键时刻。牧尘和九幽对视了一眼，神色都变得凝重起来。如果是那神阁之主突破的话，那么恐怕他们大罗天域也将会成为丧家之犬。浩瀚的海洋上空，各方人马远远退去，各自的占据一方天际，最后铺天盖地的霞光绽放出来，竟把这片空间渲染得色彩缤纷。大罗天域诸多人马他们所在之地，牧尘他们也是面带惊叹之色望着这一幕。七大帝之尊同时修炼，这样壮观之景可并不常见呢。他们的视线渐渐地收回来，在他们前方有紫色的霞光在绽放着，而在那紫光的中央，能够隐隐地见到一道盘坐的娇小身影。虽说曼陀罗并未特意将自身威压散发出来，可在修炼间那恐怖的灵力翻涌，依旧有着极端恐怖的灵力压迫在弥漫，令大罗天域诸多强者头皮微微的发麻。而类似的光华
在另外的天空还有整整六道。而且啊，伴随着曼陀罗等人的修炼时间推移，他们都能够感觉到那七道强大的光芒正在迅速的扩张着，而凡是其弥漫之地，空间都随之扭曲，很显然是无法承受这种压迫的。原本距曼陀罗不远的牧尘等人也不得不开始后退，不然的话，一旦那紫光包裹，恐怕会直接被那灵力压迫得动弹不得。这样的修炼可真是吞纳天地呀。九幽望着天地间壮观的一幕，忍不住一阵感叹，他眸子当中充满着向往。如果说大千世界当中只有踏入了至尊境的人才能够称作强者，那么地至尊就真正是雄霸一方的大人物，这样的实力就算在大千世界的那些超级势力当中也绝对能够进入顶尖的层次，那一步是无数修炼之人梦寐以求的，即便是冷艳的九幽也是如此。你知道也能有这一天的。牧尘站在九幽身旁微微的一笑，九幽也笑了笑，他微微偏头，眼睛里带着一丝奇特的意味，审视了牧尘一圈。在后者来到大罗天域的短短的两年时间里，他似乎长高了一些。原本在离开北苍灵院的时候，牧尘还因为年龄而显得有一丝青涩，然而如今这抹青涩则是在一次次的搏杀之战当中渐渐的隐去。显然在这短短不到两年的时间里，牧尘也是成长了不少，这让九幽的心里头有着一种特殊的情绪，那仿佛是亲眼看见原本需要自己庇护的少年渐渐的成长，最后把自己超越的那种欣慰的感觉。怎么了？察觉到九幽的目光，牧尘微怔，他笑了一下，现在的我真要是动起手来，恐怕也不见得就能胜过你了呢。九幽冷艳的脸颊上扬起一抹明媚的笑容，想当初，哎呀，在刚刚离开北苍灵院的时候，你可是连至尊法身都没有凝练出来，还是小菜鸟呢。而如今呢，那个时候的菜鸟已经在北界声名鹊起。九幽毫不怀疑，如果此次大狩猎战以后他们大罗天域依旧屹立在北界，那么牧尘的名声必然会超越如今北界年轻一辈所有的天才，甚至一些老一辈的强者面对着他都会显得极为忌惮。就快两年了呀，牧尘也是感叹了一声，短短不到两年的时间里，他从当初连至尊法身都未曾修炼出的菜鸟成长成如今的五品至尊，甚至如果借助着战意的力量，即便是七品至尊他都敢正面相战，这样的地步，这种进步的确是让人叹为观止。但对此呢，牧尘却并不是特别满意，因为他知道这还远远的不够呢。因为在那有着绿荫葱葱散发着温润平和的灵院里头，他郑重地告诉了那个女孩，终有一天他将会成为盖世强者。而现在呢，他虽然变得强大了，但距离所谓的盖世强者
依然还有着极为遥远的距离。在见识到曼陀罗他们这些地至尊的力量以后，他已经明白那个层次有着多么的可怕。而显然，洛里所在的洛神族将会比这北界更加危险。那洛天神所拥有的力量比曼陀罗他们更为强大，所以他如果想要前往洛神族的话，那么最起码他必须拥有着不忌惮洛天神的力量，因为只有到了那一步，他才有可能站在那个清丽如仙一般的坚强女孩身前，为她遮挡着席卷而来的狂风暴雨。只是那一步，那是相当的遥远呐。牧尘的手掌缓缓地紧握，年轻俊逸的面庞上头有着一抹坚毅的神色在浮现。这一路而来，那一重重的艰难险阻不仅没能将他阻挠，反而把他的心灵打磨得坚如磐石。